老万给车友解惑，您适不适合买房车？我跟你说，房车旅行有两种，一种叫旅游，就是一个地方待两三天就走了；另外一种叫旅居，就是以旅行的方式居住。你可能更偏向于这种。然后你那个车技怎么样？还好，车技没问题，倒车啊什么都没问题。我是算在女生里头开车算是比较好的。鄂尔多斯的，反正一般也差不哪去。然后你那个动手能力咋样？什么能力？动手能力就说白了吧，比如说在路上倒车啊、做饭呀、拎个水桶啊、扛煤气罐啊这些。这些没问题。那你出去是一个人、两个人？大部分一个人吧。大部分一个人，偶尔会带孩子是吧？然后你的预算大约是多少？我跟你说是这样的，就是我为啥要问你预算呢？就是我一直有一个买房车的一个，算是一个小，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法则吧，就是拿出你能接受的最多，就是能接受的最多的钱去实现你的房车生活。就是你要记住，5万的房车和10万的肯定不一样，10万的和20万的肯定不一样。也就是说，你能拿出多少钱，就是要多少钱干这个事儿，我照这个框给你挖这个菜。就是10万左右或者10万多点，反正就是20万以里吧。那不行，20万以里，你这个跨度太大了。你就是，其实20万是一个特别尴尬的数字。国产的拖挂用不了那么贵，进口的拖挂它还不够。你看，其实万总，你知道我喜欢哪个车吧？为啥一直就是说，我今天才我是喜欢你这个人在这里讲车这个细节啊，我是喜欢你讲这个。但是呢，在拖挂房车里呢，我喜欢哪个？我喜欢那个，就是那个能那个硬身顶那个，就是身价降下来是2.1米那个，升起来是2.89米那个，我知道是那个征服猎鹰590，征服猎鹰烟台的那个，对，但雪中是的。那个，我个人觉得可能你的车的排量不太够。是我当时给那个厂家有打过电话，他说我那车牵引不太够，对，牵后引不来以太后够，我就再没跟他联系。牵引不太够就有点伤车了。那就这样，那你就是在预算10万左右搞定这个事儿是吧？对，然后后来以后吧，我又觉得，后来以后我是觉得那个，第一可能我要买那个，可能要换车，还要换前车，对。所以呢，后来以后就，我就一直期望那个车有没有个。一个玩家玩的不玩了，有个二手的，这个时候我正好把它十几万一买，然后呢，我再换个前车，哎，如果有这种是最好的。你都不用这样，你还十几万一买，然后你再换个前车，那你这样的话，你还不如直接入手一个进口拖挂呢。问题进口拖挂，你是新的还是二手的？现我的二手在的也可以。进口拖挂都很轻的呀，你像我之前那个 Hobby 才1.2吨多一点。对，我看见你拖着一个3多万的一个拖挂，对，我觉得你没有必要换车，没必要，就你目前这个车没有必要，因为要玩拖挂把这个车换了，完全没必反要。正就是价格能低一点，我就是万一我要是玩不下去，也就是放那浪费了嘛，是吧？对，那肯定的。然后所以我不想，还有一点，我得问你啊，你睡眠质量怎么样啊？因为不好。在房车里睡和在家里睡可不一定一样啊，我跟你说。对，我知道，我睡眠质量特别不好。那你睡眠质量不好，从原则上来讲就不是特别适合玩房车。但是我个人来说挺累的，我之前一直就是家庭负担比较重，然我后我明这白。人又爱操心，所以就觉得一直特别累，心累。那就通过玩房车找安静点的营地，好好放松放松吧。玩一就年两是想去，想去那些适合气候我又过敏性鼻炎，然后呢，适合我的地方就是哪怕去旅居上这么几个月，对，也是一种放松吧，觉得。对你这样就你这种情况就是一个房车到一个气候比较好的地方，你就待个1个月2月的都行。这是又是接了一个车友的电话，就是每次接到那种电话的时候，我都觉得责任很重大。就是这不是说唱高调啊，就是因为并不是每个打电话的过来的人都很清楚他是不是应该买房车，是不是应该买拖挂或者买自行。然后这样的话，我经过跟他聊之后，第一确定他适不适合买房车，第二买房车之后，比如说他想买拖挂，那么拖挂合不合适？比如说他买自行，那么自行合不合适？所以我觉得我们是有这个责任的。我刚才说的不是虚的，经常有车友给我打电话，我一了解情况，他根本不适合玩房车，买了他也得卖，所以这种咱就把他劝住。
所以如果你也有对房车生活向往的自由心，也不知道自己该不该买房车，或者打算买房车了，那么之前跟老万来个电话，咱们聊一聊。拜拜，关注老万，一起分享房车知识。